生老病死，爱而不得。人这一辈子长着呢，失恋了，就当是出门摔了个跟头，别对自己失望，也别让瞧不起自己的人得意。我们不怕哭鼻子，但是要哭得值得。疼过了，哭过了，爬起来不就好了吗？你放心，你的身后有奶奶。一直带着啊，一定带着，一定带着，太喜欢了。你看，这棵树怎么样？长得有点奇怪。这棵树，那是你走的那年春天，你哭着拉着我一起种的。你看，现在都长这么高了。找了你好久了，奶奶。奶奶啊，是专门来跟你说再见。奶奶，我
还想跟你做很多事情呢，我还不想跟你说再见。傻人，人呐，出生的时候就要一个人面对这个新的世界，死的时候也要一个人告别。人本来就是孤独的，奶奶跟你没有血缘关系，但是我能够陪着你走了一段路，这是天大的缘分。奶奶，就算没有血缘关系，你也是我的奶奶。那当然，奶奶这一辈子很知足，对于生死我没有什么遗憾的。以后的路就要一个人走，你做好准备了吗？我没有准备好。奶奶，你不要走好不好？傻女女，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，奶奶跟你告别了，就算有始有终。奶奶该走了。奶奶。